笑不活了。有位网友发了自家猫咪打呼噜的视频。好家伙，还是给孩子补补牙吧，没准不漏风就没呼噜声了。接着有位网友说，真是巧了，我家猫咪打呼的声音也很大。这时又有位女网友说，我家猫咪打呼的声音怎么有点魔性呢？紧接着又有位网友回复道，原来真正的夹子猫连打呼噜都夹。随后一位男网友反驳说，猫咪不止睡觉会打呼噜，还会吧唧嘴呢。底下又有位路过的网友说，你家猫咪肯定梦到好吃的了，你再来看看我家猫咪，睡觉梦到好吃的不吧唧嘴，怎么流起了口水了？最后有位无奈的网友站出来说，你看看我家猫咪，是梦见它太奶了吗？